到他为了上蒙面唱将，有一直在隐藏他的真身。有啊。一首 love song， 你给了我一首 love song。你嘴里是？你也会不放？好难受啊！不是也就会上方？你嘴里是有溃疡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他快要忍不住了。现在见面了，能不能用真正的嗓音为我们唱唱歌？哇，对。Love song， 一直想写一首 love song。你给了我一首 love song， 那 DJ 会播放，这也许会上榜。不过我只想写出一首 love song， 一直想写一首 love song。你给了我一首，你就像那夏天的凉风，吹过我的面孔，心想飞，在我心底，你就是我第一眼。面唱将猜猜猜第三季，荣耀归来。